旁边。小姑娘现在也喜欢钓鱼了吗？走，看下去。哎，小姑娘说要钓费了。哎，老板是你啊？你怎么来了？哎，像你们这样的美女也喜欢钓鱼吗？对啊，我身边可多闺蜜都喜欢钓鱼了呢。真的吗？真的，长得比我都漂亮吗？那能不能给我介绍一下？我还单身呢哦。好呀，我闺蜜最近都有时间，我把她们都叫过来钓鱼。那行，那晚上你给她们约到一起到我家做个客，吃个饭，认识一下呗，行不？好呀。那我还用交钓费不咯？那这关系了还要交钓费吗？你说对不对哈？那晚上必须小公鸡小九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的，行不？好嘞。那你钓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我晚上就把他们叫过来。嗯嗯，好，那你钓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说啥？美女？说啥？我老板你好帅哦，你好好哦。啊，那行，那你玩吧，我走了啊。